你早，环球邮报的读者们，539会员们，今天是5月13号星期六早上的6:22，我们来昨天可重复一下我们的影音的在5月12号的第十三号，你就会看到我昨天号码，跟我现在公开的跟着大家是一样，老会员全车重02。老会员全车重零二，然后彩柱五只彩柱重0238，五只彩柱重0238，全车二重一，还有独碰重0238。老会员都知道，我们全车二重一都是全，其实是全车二重二或者是全车独碰，结果我们中了独碰0238，我们一定签独碰的。0238，然后去碰1423、34，这两星我们后面三只没有碰到，所以我们昨天大胜，主要是独碰，然后全车二中二，然后全车一只零二，然后五只彩柱也都全中，这是昨天老会员的开奖的报告，恭喜各位大赚钱，大赚钱！你今天用2500块，我昨天有打电话来个老会员。0238一碰到彩券行去买2500块钱，结果你中了112500块，扣掉2500块，你还赚11万现金，今天马上就领了11万现金，何乐不乐为了？用小钱去搏大钱，穷人翻身的机会，我们常常有机会报独碰、独主三星还有独主四星，千万记住，有的是机会。我的牌子就是五支牌，